黄爷爷，苏儿已经有了心仪之人，就算李长乐有千好万好，苏儿都不会娶她。心仪之人，你指的是那个李未央吗？无论是从出身还是相貌才情，都和李长乐无法相比。最要紧的是，他心里根本就没有你。母妃，您误会未央了。哎，等等，你们母子俩分别看上了李尚书的两个女儿。陛下，李未央虽然被封为安平县主，但是仍然改变不了他娘是洗脚丫鬟的身份。可未央却献出了救灾之策，解救了无数百姓。您不是常常说英雄不论出处吗？李未央刁蛮任性，肆意妄为，而李长乐温婉贤淑，秀外慧中，这才是大家闺秀，这才是高阳王妃的合适人选。够了，李长乐秀外慧中，温婉贤淑，怎么跟朕了解的李长乐不太一样？陛下，这都是误会，还请陛下明察。君儿，你口中说的李未央，可是你心心念念却求而不得的女子。皇爷爷，未央心中其实并非没有孙儿。好啊，原来在我面前都是惺惺作态，好一个诡计多端的女子。陛下，若您的皇长孙娶洗脚丫鬟的女儿为妃的话，那岂不贻笑大方？到时候陛下的颜面何在？大魏的颜面又何在呢？皇爷爷，好了，都别说了，最近几日朕会召见池云南，就让李长乐一起过来，让朕仔细瞧瞧再说。谢陛下，相信李长乐定不会让陛下失望的。哎，母妃，不管你说什么，我不会改变主意的。哎呀，放开！我就是想问问母妃身体好些了没有。你母妃现在身体很结实的，放心好了。那好，母妃，我现在要说个非常严峻的问题：为什么您老是逼着我娶我不喜欢的女人呢？婚姻本是父母之命、媒妁之言，哪来什么喜欢不喜欢？长乐是个重情义的孩子，你跟他在一起的话一定会幸福的。可那个李未央一看那副铁石心肠的样子，我就气不打一处来。母妃，您就那么了解李长乐吗？就算你不说他不说，我也知道他舍命救你的事儿。您怎么知道这事儿？我也是无意间知道的。你看看人家姑娘为了你委屈至此，你好意思辜负人家吗？啊！哎，要不是看她用心良苦，我早把这件事告诉你黄爷爷了。你黄爷爷知道了，没准啊就给你们俩赐婚了。我很感激李长乐的救命之恩，我也会报答他，但绝对不是这种方式。我不管你喜欢李未央哪一点，反正我只知道他差点让你丢了性命，可人家长乐呢，不顾自己救了你。我喜欢他，我感激他，我也不许你辜负他。长乐给太子妃娘娘、给殿下请安。母妃，长乐来了，快快免礼，快快免礼。长乐听说高阳王殿下平安归来，特来看望。俊儿，你知道吗？你失踪的时候啊，长乐日日来陪伴我，日日为你抄经祈福的，他为你所付出的心意，实胜李未央千倍万倍。哎，你怎么都看不见呢？娘娘，长乐所做的一切都是心甘情愿的，您就别怪罪高阳王殿下了。瞧瞧，这孩子多让人心疼啊！哎，我什么都不说了啊，俊儿，今天呢？人家长乐好心来看望你，在情在理，要好好陪陪人家，啊！母妃走了。母妃，啊，这是长乐特地为殿下求的平安符。带在身上可保平安。君上君氏，只怕是要辜负李姑娘了。李姑娘的平安符，我实在愧不敢当。殿下
你误会了，长乐没有别的意思，只是见殿下最近意外频出，所以特地去求了这枚平安符。长乐足足跪了三天三夜，反正这符是给殿下求的，就任凭殿下处置好了。李姑娘，这个地方是不是对你有特殊的意义？什么都瞒不过你，未央，你知道吗？除了我过世的父王，你是唯一知道这个地方的人。还从未听你提起过太子殿下。我父王是个不苟言笑之人，每次我犯错的时候，他总会重重的责罚我，打几板子，从来都不会留情的。小时候我觉得他真的是可怕至极啊，所以伤心难过又难言之隐无法言说的时候，我就会偷偷地跑到这儿来，对这几棵老树倾诉。奇妙的是，每当我倾诉完之后，我的心愿都会达成。真有这么神奇？我记得十岁生辰那年，我许愿想要得到一把非常特别的沉影长剑，哦，就是我现在用的这把。没想到我居然真在这儿找到了。这是一棵神树，未央，你相信吗？古语说万物有灵，不得不让人心生敬畏。可是后来在父王的书房里，我发现了这个铃铛。太子殿下这份默默守护的慈父之心真让未央感动。后来我才知道，看似严厉的父王其实一直都在默默地关心我，可当我知道的时候，父王已经病重了。父王离世之后，我伤心悲痛，一直借着游历的名义在外逃避，直到我遇见你，我才知道我想要什么，就是你还有母妃，我们永远都在一起。父王神灵在上，今日孩儿拓跋浚带着心爱之人前来，不管前途有多么的艰险，愿我们白首同心，永不分离。